台湾客家浪漫散册日文版已经在日本发行，这本由客委会监制的专书集结了日本知名插画家小池博征到台三县客庄驻村21天所创作的作品。在旅程当中，他亲手素描绘制了280多幅插画，期盼透过这本散册让台湾和日本的民众都能够更加亲近客家文化。日本出版公司还在介绍台湾的特展当中安排了推广活动，插画家小池博征他也来到现场跟日本民众分享书本的特色。和日本人分享台湾的美好，日本知名插画家小池博征在2019年受到客委会邀请到台湾进行驻村创作21天，旅程中亲手素描绘制280多幅插画，现在集结成册。这本台湾客家浪漫散册日文版已经在今年2月底发行。僕は福島県の奥会津というエリアでたくさん仕事してます。そこは山あいの土地なんですが。そこの文化とハッカーの文化が出会ったらどうかなと思ってますので、今後ちょっとそんな仕事をやってみたいなって今思っております。日本出版社在台湾的特展中举办推广活动，这本散册有客家风景、花卉和客庄城镇，透过文化交流也提升台三县客庄的国际能见度。可以让更多的日本人，还包括台湾人，了解客家文化的特色，客家的好客，客家的美丽。而这本书在台日同时发行，也在台湾举办新书发表会。彼此的土地的那种深入的体验啊，跟感受啊，能够成为我们文化交流的一个方式。期盼透过这本散册，让日本民众未来有机会也能够来台湾感受客家的文化之美。特派记者宣胜芳日本报道。